这个吃鸡者讲电话。喂，汪董，三盒鸡爪是不是？好，等下就为你送到。我要鸡爪，我要肯德基。外公救命啊！外哥，喂，哦，李董娘啊，你这次鸡爪味道煮的还不错。我吃得很开心，不错啊！这次去加一点什么好料的？八角。八角，我阿妈整个八角都在牛肉面里面，从小吃这味道长大的。你可以给点点。什么是八角？